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我说突然咳嗽。嗯，就冒出来一个词沙漠风暴吧。冒出来一个词沙漠风暴。现在中东那边呢，飞机啊，一个个停飞了啊。到了机场以后，就不走了。到了机场就不走了。然后感觉啊，当然人家不知道天上的事情，感觉是沙漠啊，像沙漠地带的沙子在滚呐，沙子在滚呐啊，沙子在滚呐啊，那边他们自己感觉到的好像是沙子在滚呐啊，这边已经停了啊，航班已经停了啊，中东那边。然后这种事情呢，就像感冒一样的，就是蔓延开了啊，在蔓延开了，啊，像其他地方也开始了啊，也开始停飞了啊，就像那个感冒一样的蔓延开了啊，联动开了啊，现在是联动，然后那个规模啊会越来越大，就刹车都刹不住的，一个一个停下来啊，原来你那个，我现在看到那个像沙子吸到呼吸道里边啊，但实际当中应该不会那么严重啊，就是那个像那个沙子直接就打到你那个喉咙声带那个地方啊，打到声带那个地方就刺激性的刺激性的咳嗽啊。就像沙子打到那个声带上面啊，像现实生活当中如果看的话，就咳嗽啊。你说现在看样子这个飞机的停飞蔓延开了，你说这句话啊？这样子飞机的停飞蔓延开，刹车刹不住了。是刹不住了。这个就是，这个停飞这个汽车在向各个地方蔓延，刹车刹不住了。你说刹车刹不住的时候，就我眼前看到的打到喉咙上的打到喉咙声带上那个沙子啊，一滴一滴的，就慢慢消失掉了。信息传到了，碰到那个沙子，喉咙上的沙子消失掉了，消失掉以后就这个咳嗽就消除了啊。好。